这是加勒比地区一个色彩斑斓的热带乐园，生命的旋律在这里激荡。夜幕降临后，这里将呈现出另一番景象。在加勒比海的众多岛屿和海岸附近，白色的沙滩和蓝绿色的细湖随处可见。它们都与同一种事物有关系——珊瑚。珊瑚上聚集了很多微小的珊瑚虫，珊瑚虫属于刺胞动物，因具有特殊的刺细胞而得名。每个珊瑚虫都是独一无二的，渺小的珊瑚虫共同构成了巨大的珊瑚，而珊瑚则为成千上万的物种提供了食物和栖身之所。每年，这里都会上演一场奇观。珊瑚虫释放出大量卵和精子，二者在水中结合，形成受精卵，最终形成新的珊瑚。但珊瑚的形成并非易事，在生长过程中，珊瑚虫通过吸收海水中的钙元素和碳元素，形成坚硬的骨骼。就像其他动物一样，珊瑚虫也需要进食。布满有毒刺丝的触手是它们的捕猎利器。有些动物并不惧怕珊瑚虫，因此能够藏身于珊瑚之中。而有些动物一旦被珊瑚虫的触手困住，便性命难保。珊瑚虫并不挑食，浮游生物、猥琐动物、甲壳动物和蠕虫都是珊瑚虫的美餐。它们用有毒的触手麻痹猎物，然后将其送入口中慢慢消化。珊瑚虫之间会共享食物，从而使整个群体得以生长。但珊瑚虫并不是无所畏惧。污水排放和海水升温都会威胁珊瑚的生存，这是一场没有硝烟的战争。但在很多地方，珊瑚都败下阵来。珊瑚使加勒比海海岸变得更加迷人，而在陆地上，地壳运动形成了众多火山，例如哥斯达黎加就是一个多火山国家。加勒比地区雨水丰沛，森林茂密，山间云雾缭绕。每一寸土地都焕发着生机，第一苔藓和凤梨科植物随处可见。蜂鸟喜欢吸食花蜜，有时它们会为争夺花蜜而大打出手。其实这里的花蜜十分充裕，
黄昏时分，云雾已经消散，整片山坡像被染上了一层金色。落日的余晖透过云雾森林，洒在了林间仙子凤尾绿咬鹃的身上。在中美洲，凤尾绿咬鹃是一种极具传奇色彩的鸟。在玛雅文明和阿兹特克文明中，统治者和贵族会用凤尾绿咬鹃的尾羽装扮头饰。每到繁殖季节，雄性凤尾绿咬鹃可以利用长长的尾羽求偶，它们会与伴侣一起养育雏鸟。云雾森林的生态系统很脆弱，从凤尾绿咬鹃的生活习性中便可窥见一斑。它们经常在枯树的树洞里筑巢，主要以果实和昆虫为食，尤其喜欢月桂树的果实。月桂树与凤尾绿咬鹃的生存息息相关。云雾化雨，泽润森林，汇成小溪和江河，最终流向大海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一部分雨水在地表流淌，而大部分则渗入地下。尤卡坦半岛是由珊瑚岩和石灰岩构成的台地，这里植被茂盛。如今，珊瑚礁已经高出海平面数米，珊瑚礁上方树木的根系不断向下延伸，穿透了珊瑚礁内部的洞穴。一些洞穴成为了蝙蝠的家园。翠丽守卫在洞穴的入口处。其实，它们并非真的在守卫洞穴，只是在繁殖季节，它们比较活跃而已。人们尚不确定翠丽摆动尾羽的原因。这似乎与吸引异性有关。尤卡坦半岛的地下洞穴是末次冰期的雨水不断冲刷而成的，如今它们早已被海水淹没。洞穴入口处的岩石千奇百怪，表面长满了微生物。古生物学家潜入水下，探索洞穴中的秘密。他们知道这一地区的洞穴系统与大海相连，而且还有很多出口。这些洞穴深达数十米，整个洞穴系统长达几百公里，鲜少有人探索过。在错综复杂的狭窄洞穴中行进，很容易迷失方向，甚至有生命危险。此前，一些探险家曾在这里有过惊人的发现。这是一只大地懒的遗骸，这种动物早在大约1万年前就已经灭绝。它或许遭到过剑齿虎的伏击，也可能是摔死的，
亦或是自然衰老而亡。通过测量大地懒股骨的长度，古生物学家推测，它的体长约为3米。古生物学家注意到，周围环境正在不断变化。岩石上覆盖着一层微生物，垃圾随处可见，这说明附近存在排污口。洞穴的入口隐藏在一片森林里，而出口附近分布着不少酒店。在浑浊的水域里，珊瑚几乎无法生长。英国艺术家杰森·泰勒在水下放置了大约400座用混凝土制成的雕塑，他希望这些雕塑能促进珊瑚的生长，同时吸引潜水者，使他们远离珊瑚礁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些雕塑焕发了生机。但是雕塑上没有长出珊瑚，而是布满了藻类，这说明当地人可能将污水排入了洞穴和海洋。不远处的珊瑚礁也受到了影响，大量的珊瑚虫已经死去，珊瑚礁上长满了藻类，这些藻类可能会对其他生物造成威胁。部分珊瑚仍在顽强地生长，虽然鹰嘴鱼能啄食珊瑚上的藻类，但它们也无力扭转残酷的现实。如果污水排放问题得不到解决，这里将被藻类和污泥所充斥。要想找到状态相对良好的珊瑚礁，我们需要前往远海水域，那里受到的人类活动影响比较小。我们可以看到生长旺盛的鹿角珊瑚，还有为仿石炉提供理想庇护所的柳珊瑚。但实际情况并不乐观，这些珊瑚礁受到了全球气候变暖的影响。有些地方的珊瑚已经白化死亡，这是海水升温造成的。好在这里没有污水排放的威胁，珊瑚的生存条件还不错，它们能继续为加勒比海的水下世界增光添彩。许多独特的小型动物对健康的珊瑚礁具有高度依赖性。要想进一步了解珊瑚，我们需要借助一种工具。通过使用蓝光灯，人类发现了珊瑚的一个秘密。有些珊瑚具备神奇的发光能力。这些珊瑚时刻都在发光，但我们只能在晚上看到。在蓝光灯的照射下，许多种类的珊瑚都会发出绚丽的荧光。潜水员戴上黄色面镜，会看到更艳丽的色彩。科学家还发现，许多海洋动物都会发光，比如一些龙虾、海葵和鱼类。这些动物的眼睛里有类似黄色滤镜的结构，所以它们能看到荧光。
动物发光可能是为了相互交流，寻找配偶或猎物，同时迷惑掠食者。不过有时这种策略并不奏效。珊瑚也许可以通过发光来抵御紫外线的伤害。无论发光的原因是什么，这都是水下世界的一种奇观。这些散发着明亮绿光的珊瑚礁显得生机勃勃。鹿角珊瑚的某些部位还能发出红色的光芒。随着一些珊瑚虫死去，有些珊瑚出现了黑色区域，而且黑色区域的范围正在扩大。这为蠕虫提供了美味的大餐。与海洋中的珊瑚礁不同，在云雾森林里生存的秘诀不在于绚丽夺目，而在于能否与周围环境融为一体。这个秘诀不仅适用于猎物，也适用于掠食者。比如螳螂，还有这种棘头蛙。这只棘头蛙爬到树干和树枝上，准备寻找小水蛙来产卵。在一些球枝盘曲的大树上，才会形成小水洼。小水洼里几乎没有食物，因此在蝌蚪发育期间，雌蛙会多次返回水洼，用未受精的卵喂养蝌蚪。之后，小家伙们就只能自食其力了。加勒比地区终年高温多雨，极易发生山体滑坡和泥石流。仅仅几个小时，清澈的河水便会变得浑浊不堪。河水裹挟着泥沙涌入海洋，然后泥沙沉降到海底的珊瑚礁上。这些泥沙缓缓落在珊瑚的表面及其周围。令人吃惊的是，这里的一些动物，包括珊瑚，并没有坐以待毙。它们积极展开了自救，珊瑚虫的口和触手派上了用场。珊瑚虫分泌粘液，将细小的泥沙颗粒粘合在一起。所有珊瑚虫都行动起来。很快，这些珊瑚便恢复到原来的状态。但如果泥沙源源不断地涌来，珊瑚将不堪重负。沉积的大量泥沙会让珊瑚虫体内的共生藻难以进行光合作用，进而导致珊瑚虫死亡，珊瑚礁也随之停止生长。
经过数十万年的生长，随着一代代珊瑚虫死去，它们的骨骼堆积成了数百米高的珊瑚礁。由于地壳运动和海平面下降，一些珊瑚礁露出水面，最终形成了一个个岛屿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岛屿上长出了茂密的雨林。有一种方法可以探明这种岛屿的起源。在墨西哥科苏梅尔岛，2位生物学家正在准备前往一处洞穴潜水。洞穴的入口十分隐蔽，生物学家希望他们能在这处洞穴中找到有关岛屿起源的重要线索。洞穴入口处有密密麻麻的贻贝和珊瑚残骸。他们将引导绳固定在一块珊瑚上，以避免在水中迷失方向。在水下约15米深处，光线变得昏暗起来，这是因为从多孔的石灰岩渗透进来的海水在这里与淡水相互混合，随后洞穴变得十分宽敞，生物学家仿佛置身于一座巨大的岩石宫殿。这里就是岛屿的中心地带。从洞顶垂下来的钟乳石表明，这个洞穴曾经暴露在空气中。在末次冰期，这个洞穴的海拔高于海平面。生物学家在这里发现了一种神奇的物种。这种虾以前应该是生活在海洋中，或许它们的体色曾经颇为鲜艳，但是由于洞穴深处始终漆黑一片，它们的视觉也逐步退化。如今，它们几乎只能生活在这种石灰岩洞穴中。一代又一代珊瑚虫相继死去，它们的骨骼不断堆积，形成珊瑚礁，为很多海洋动物创造了完美的栖息之所。加勒比海的白色沙滩与这些珊瑚礁有着密切的联系，在海浪的持续冲击和拍打下，白化的珊瑚礁逐渐碎裂，最终变成细沙。无论是在岸边还是海底，白色沙滩随处可见。沙滩的形成也有鹰嘴鱼的功劳。除了啃食珊瑚以外，鹰嘴鱼也喜欢吃海胆。它们会把海胆肉及其外壳碎片一并吞入腹中，之后，它们把无法消化的钙质颗粒排出体外。而这些颗粒也成为了细沙。动物们要想在这里生存，必须设法应对掠食者。有些动物擅长伪装，藏身于海床的动物必须时刻保持警觉。因为很多鱼类都会到海床附近觅食，有些鱼类会主动出击，有些则喜欢不劳而获。非礼刚用触须搅动起细沙，香豚和银鲈便伺机抢食。
条尾连鳍唇鱼也想分一杯羹。海豚也来到海床上方，搜寻藏匿于此的美味猎物。黄头厚河藤和鳗鱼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突然间，海床上变得空空荡荡。但海豚自有对策，海豚会先用超声波锁定猎物的位置，之后它们会快速地来回游动，带起海床上的细沙，逼迫猎物现身。露出海面的珊瑚礁很快被各种植物覆盖。懒人树便是其中的一种。这棵懒人树为何会长在废弃的船只上呢？在热带雨林中，很多植物都会借助外力传播种子，懒人树也不例外。懒人树是这些棕毛吼猴的重要活动场所。懒人树的果实营养丰富，能为棕毛吼猴提供身体所需的能量。这只雌性棕毛吼猴正在觅食，雄性紧随其后。在给幼崽哺乳的间隙，雌性棕毛吼猴会花大量时间咀嚼和消化懒人树的果实。吃完果实后，它们会将种子扔掉。懒人树对生长环境并不挑剔，棕毛吼猴有时会将它们的种子扔在海滩上。有时甚至会将种子扔进海湾里，然后这些种子可能会漂洋过海，在其他地方生根发芽。在哥斯达黎加海岸附近的森林里，生活着一种极度濒危的鸟类——大绿金刚鹦鹉。大绿金刚鹦鹉非常喜欢食用香豆树的果实，而香豆树则可借助大绿金刚鹦鹉传播种子，它们之间是一种互利关系。现在是进食时间，美食就在眼前，但想要吃到嘴里并不容易。这只聪明的大绿金刚鹦鹉自有办法。它如愿摘取了香豆树的果实，但另一只雄性大绿金刚鹦鹉盯上了它的食物。对方夺食成功，并准备享用战利品。此时正是交配季节，一只雌性大绿金刚鹦鹉示意它献出美食。它只好将果实拱手相让。
虽然有些大绿金刚鹦鹉不介意分享美餐，但是如果遇到特别贪心的伙伴，也是一件烦心事。突然，香豆树的果实掉落到了地上，如此一来，大绿金刚鹦鹉便帮助香豆树传播了种子。蕨类植物已经在地球上生存了上亿年，堪称自然界的奇迹。一群切叶蚁能迅速将蕨类植物的叶子一扫而空。号角树也是当地的一种常见植物，但这种植物不会轻易遭到啃食，因为它有一些得力的好帮手——阿兹特克蚁。号角树的叶柄基部能源源不断地分泌出一种白色物质，供阿兹特克蚁享用。阿兹特克蚁在号角树中空的树干里栖身，不过它们也会投桃报李。一只切叶蚁闯入了阿兹特克蚁的领地，试图啃食号角树的叶子。尽管阿兹特克蚁在体型上完全不占优势，但它们行动敏捷，攻击性强。此外，它们还占据数量上的优势，所以赶走入侵者并非难事。但是，不是所有入侵者都很容易被赶走。一只三指树懒准备采食号角树的叶子，为了享用美餐，它不惜忍受阿兹特克蚁的攻击。号角树雌雄异株，三指树懒更喜欢结有果实的雌株。或许阿兹特克蚁并不知道，鸟类和三指树懒能帮助号角树传播种子。饱餐一顿之后，三指树懒准备方便一下。它不得不冒着被美洲豹捕食的风险到地上排泄。三指树懒通常会挖一个坑用于排便，粪便中的号角树种子很可能会在那里生根发芽，长出一棵新的号角树。巴拿马运河连接着加勒比海和太平洋，在运河附近，我们还是依然能感受到大自然的生命力。在新长出来的森林里，偶尔还能看到一些废弃的建筑物，长满了各种角鲨绒，还有向四周延伸的板根。有些哺乳动物来到这里安家落户，并开始传播种子，比如白脸卷尾猴、猪食蚁兽以及无尾刺豚鼠。这些动物似乎有一个共同点，那就是对食物并不是很挑剔。在过去的100多年间，这些物种促进了生态系统的恢复，但是存在一个问题：
这一地区的生物多样性还不够丰富，特化物种也很少见。也许需要上千年的时间，这片森林的生态系统才能恢复如初，人们还需要付出更多的努力。巴拿马运河每天都需要大量的水来填满船闸，这就需要依赖森林的水源涵养功能。夜幕降临后，森林里的一些动物开始出来活动。这只无尾刺豚鼠正在觅食，它从地里挖出了种子，它还会把吃剩的种子储藏起来。不过有时候，它也会忘记种子的储藏位置。有些美洲豪猪也会储藏种子。这个小家伙还在熟悉周围的环境，被虫子叮咬是常有的事。它需要品尝不同的果实，以便找到味道更好的食物。在巴拿马运河沿岸，自然环境似乎始终在不断变化。海洋中的珊瑚也在发生着各种变化。经过几年时间，一艘沉船上长出了一种形态怪异的珊瑚。它看起来很像人的脑组织。上面的珊瑚虫具有很强的生命力，而且可以无性繁殖。同时，它们也会进行有性繁殖。成群结队的蝴蝶鱼被珊瑚卵吸引而来。突然间，这场盛宴结束了。这种珊瑚似乎可以相互交流，它们中的一部分释放出少量的卵来吸引鱼群。这时，其他同类就可以不受干扰地排卵，鱼群穿梭于不同的珊瑚群体之间，但似乎总是来迟一步，这样就会有足够多的珊瑚卵飘向开阔水域。这种珊瑚已经完成了繁殖活动，蝴蝶鱼只能饿着肚子怅然离开了。与此同时，珊瑚礁附近的其他动物，比如刺豚和管口鱼，也放慢了游速，准备寻找小洞穴过夜。这时，甲壳动物蠢蠢欲动。有些很快沦为了章鱼的腹中餐。在夜幕的掩护下，蛇尾等棘皮动物也活跃了起来。
点纹裸胸鳝则趁猎物熟睡时发起攻击。每到夜晚，珊瑚虫便会伸展触手捕捉浮游生物。此刻，周围一切看上去非常平静。但现在是10月初，满月刚刚过去，加勒比海的珊瑚即将迎来特殊的夜晚。一场重头戏即将上演。同一种类的珊瑚会不约而同地释放出配子，也就是卵和精子。它们会随着水流飘散开来。每晚都有不同种类的珊瑚释放配子。这种情况会持续1周左右，这是水下世界最神奇的景象之一。不计其数的卵和精子被释放到海洋中，这些卵和精子结合形成受精卵，然后发育成幼虫，固着在海底，成长为水螅体。最终形成新的珊瑚群体。珊瑚虫通常在夜间排卵。因为此时大多数动物都在睡觉，开阔水域的掠食者较少。一些蠕虫也从珊瑚礁的缝隙中钻了出来，它们开始大量释放卵和精子。加勒比海的水下奇观令人惊叹。从海洋蒸发出来的水汽被气流带到陆地上空，黎明时分，整片森林都笼罩在云雾之中。这只凤尾绿咬鹃幼鸟已经羽翼丰满，可以独自在月桂树上觅食了。雄性凤尾绿咬鹃的抚育任务已经完成。不同种类的月桂树开花结果的时间并不相同。凤尾绿咬鹃需要在不同种类的月桂树之间频繁地飞来飞去，以采集果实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月桂树的种子也被传播到了很多地方。
这非常有利于森林的再生。凤尾绿药鹃会把果实囫囵吞下，然后将种子吐出来。这些种子可能会发芽生根，最终长成新的树木。珊瑚虫也没有闲着，珊瑚的受精卵发育成了幼虫，它们需要寻找一处安身之所。在寻觅家园的过程中，它们随着水流不停地摇曳回旋。它们需要寻找合适的地点定居。幼虫可以通过特殊的方式来感知周围的环境。海藻过多的区域不适合它们定居，植物茂盛的区域太拥挤，不利于幼虫发育。幼虫很可能会选择在自己的同类附近定居，如果沉降的位置太远，附近没有合适的定居地点，它可能会死去。一旦找到合适的地点，幼虫便会固着其上。经过2天左右的时间，幼虫就会发育成熟。在此过程中，它们会长出口部和触手。将来，这里或许会形成一片新的珊瑚。目前，珊瑚仍然能进行有性繁殖，但如果珊瑚数量过少，它们的卵和精子将很难在海洋中相遇。水下的珊瑚森林和陆地上的云雾森林是加勒比海地区的2大奇景，它们命运相连，共同迎接着挑战。